哎呦，迄我是免钱啊！哦，你阁会惊开钱哦？若是会惊吼，你就袂甲迄张发票碰见啦。我咧甲你讲话，你是有听到无啦？食饭皇帝大，为着一张发票讨这个安尼，你敢知外口敢有偌济人无饭通食无啊？你唔免伫遐讲遐五四三个啦。你老实讲哦，迄张发票要摕去倒位去哈？去啊啦！林明基啊，你即摆毋是碰见一张发票呢？你即摆是碰见200万呢？哈！啊，迄张发票本来好好放伫咧公妈桌仔悬顶，有做阵替咱顾咧。啊，即摆是安怎？无代无志，家己洗骹走去。我本来就是讲要摕去领，我哪知家己来，惊就无去啊！啊，你是安怎无爱家己碰见，甲迄张发票啊，互我甲小姐准拄煞哈？哈！哦，我当初时吼，就应该坚持甲伊离婚啦。我顶世人吼一定有投靠恁祖孙的筋斗啊，这世人才会来嫁互你啦。我对你这么侪年吼，食了遐济苦，就是讲吼，我欠你的已经拢还啊差不多啊啦。啊，结果咧，哈，即摆连阮叫嘛爱现场落啦。哎，关小姐什么代志啦？他会甲会无关系，人迄张伊的发票呢，伊的钱呢？钱，啊，摆讲你钱你起笑。我毋是因为自家起笑啦，是因为你啦，因为你吼拢无甲阮小姐放入你的心肝内，你又无咧替伊想啦。我哪无替伊想啊？啊！我即摆是要枵着是哦，啊无所在去大条，我敢叫你做工？小姐有无？无啊！你偷摕伊的钱啦！你们吵架要吵架，不要扯我进去。